洗衣机能不能够放在厨房里？我们先反问大家了，洗衣机为什么不能放在厨房里啊？有哪一条规定？第一个法律没有规定呢？第二个哪一条风水说洗衣机不能放在厨房里？各位会问这个问题，我真的是会认为你就是电视看太多了啊。为什么电视看太多呢？因为现在电视上面的风水节目啊，没物件通好做，生一寡有的无的一大堆出来啊。因为讲到那一些东西，完全都是怎么样自己想出来，自己生出来。所有古代风水的书籍完全没有写这种东西啊，就是自己因为想要做节目，然后把它想象出来，有更多的话题可以讲啊，有没有？什么那个左青龙啦，右白虎啦，所以什么白虎不可以开门啦，一定要开在青龙啦。各位，像这种谬论啊，让很多人吃苦啊。因为做这人因为安尼去开门，你敢知啊？我今天跟大家讲一个真实的事情啊。左青龙，右白虎哦，白虎边不能开门是什么意思？你知道吗？是三合院啊，以前讲的三合院是摸字形，对不对？摸字形旁边这个叫做白虎边，对不对？白虎边的最前面不能开门，是这边不能开门啊。现在每一间透天的房屋，每一间大楼，它有三合院吗？那个跟三合院的结构完全都不一样啊。结果很多风水老师说，哇，你这个门开在虎边，你一定会有人有开刀哦，一定会有人有意外哦。哪一家人没有开刀跟意外的？你告诉我。一定有的嘛？那刚好被他猜到，你就吓死了啊！为了这个为了这个门花了好几十万块，又改到左边来，有没有？有没有看过有些建商盖一整排房屋他的门全部都在左边的，有没有？我告诉各位，有啊，看过很多。难道这整排屋子的人全部都要出事吗？要有要有智慧啦！不要人家讲说左青龙右白虎，听起来就很怎么样？哇，这个好专业哦。那个哪有什么专业啊，乱讲的啊！所以请问各位，洗衣机可不可以放在厨房里？可不可以啊？如果听老师这样讲，可不可以啊？可不可以？没问题啦。为什么不可以？你要告诉我不可以啊！如果你还坚持说不可以的话，你告诉我哪一部经典说不可以？应该是这样问才对吧？你告诉我哪一个经典写说不可以？哪一部风水的经典写不可以？